所以两个 step 把它相减的话，所以一个 impulse 呢，可以想象成，我有一个这样的 step， 这 step 的数学模式会吧，就是把原来运力 step 怎么样，把它做一个时间轴的平移嘛，对，提早二分之德尔塔 t 发生，了解？所以这部分就是 t 加二分之德尔塔 ，OK。好，因为一刚开始的时间是多少？负二分之德尔塔，所以这里的变数呢要用 t 加二分之德尔塔。那我要减掉什么？我要减掉这个部分，减掉这个 step。那这个部分是什？这从什么时候发生？二分之德尔塔发生，所以这边要 t 减二分之德尔塔，代表的是延迟二分之德尔塔发生的波形。那相减的话呢，就是这一块，对不对？这就是这一块。了解？那这一块的高度是多少？一而已嘛，因为是 step 相减嘛。那可是这个 step， 这个 impulse 我们要让它高度是德尔塔分之一，所以现在乘以德尔塔分之一。了解？哦，所以不管这个三角形是多少，它的面积，它对时间轴来做积分的话，值都是等于一。对，对，哦，它积分的值都是一，这个一代表是这个 impulse 的强度。那真正的 impulse 呢？哦，是要让这个德尔塔趋近于零。所以一般我们在画这个时间轴上画 impulse 会怎么画？哦 ，impulse 是一个讯号，对不对？啊 ，impulse 是一个讯号。那这个讯号呢，大部分的时间都等于多少？零。了解。那只有在 t 等于零的时候，它等于多少？无限大。所以因为它等于在 t 等于零的时候等于无限大，所以这种讯号是属于这个叫做什么？奇异函数 （singularity function）。singularity function。好，那虽然说它的值是无限大，可是如果你把它做积分，从只要积过这一个 impulse 的话，值一定是多少？积分。你只要能够积从零负积到零正，那值一定是多少？一。哦，这样你的积分有涵盖这个 impulse 值一定是一。而如果从三积到五，值是多少？零嘛，什么都没有。所以它的值是无限大，可是积分的时候却是有限的。这种情况就是很奇怪，数学家创造出来的。好，数学家创造出来，数学家为了工程的运用创造出来。那既然它是讯号就是函数，函数就有 Laplace。那这个 Laplace 很厉害，它 Laplace 等于什么？哦，这就有趣了。哦，有一个 Laplace 等于一的东西。哦，为什么我们对一的东西有兴趣？这个我们在讲代数，我们在想说，各位看看，这个代数里面到底有没有单位元素，对不对？单位元素，单位元素就是，这个某个东西跟这个单位元素做运算之后还是什么，等于它自己，叫单位元素。一就是一个单位元素，了解？所以这个 impulse 的讯号呢，在 Laplace 后面，在镜子后面呢，就是镜子，这就是它的单位元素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对这个观念来做一个进一步的解释。好。那刚刚讲说，我要用 impulse 来刺激一个系统，我可以得到系统重要的资讯，对不对？你捶一个人，踹一个人，或者用皮鞭，这个抽一下，这个要驯服的野马。哦，所以我们要想象，好像就用 impulse 来激发一个系统，而且用 impulse 来激发一个系统会怎么样？好，那各位要记住这个式子。如果没有起始条件的话，输入的 Laplace
跟输出的 Laplace 之间的关系是什么？要知道，如果你知道它的转阳数，你只要把 G 跟什么 U 相乘就好了，是不是？好，实例是如果没有起始条件，这个条件这个假设要记住哦，没有起始条件的话。y 到 y 零 ，y 到的零 ，y 到不到零，等于零的话，输入跟输出的关系在镜子后面就是小，就是输入的 Laplace 跟圈车方程相乘，有没有？可以啊，记起来啊，好，再把它背起来，啊，这个背久了就变成协议的一部分了。好，那所以如果我这边的 u。在时域上面是 delta t 的话，用 impulse 去踢这个系统，它对应的 u 等于多少？对应的 u 等于多少？对应的大 u of s 等于多少？一嘛。所以呢，这个输出这个的 y 实际上就是什么 ？g of s。对。如果 u of s 等于1的话 ，y of s 就等于 g of s。那这个数学式子有什么物理意义？要用物理来解释数学。这什么物理意义？这个意思是说，如果用 impulse 来激发一个系统，我们现在都看 time domain， 都看镜子前面，可以吗？这个用这个 impulse 来激发一个系统。那你会得到输出讯号，对不对？对，你踹它那边跳跳跳跳跳，很痛，对不对？对，你得到的 y 是怎么样？这样，哇，跳跳跳跳跳跳跳，然后最后，啊，不痛了。哎，所以这个 y 呢，是因为 impulse 激发的讯号的一个响应，它有一个特殊名字叫做 impulse response。一个系统受到 impulse 激发之后。它的输出的响应叫 impulse response， 了解。好，如果你量到一个系统的 impulse response， 这个 impulse response 可以告诉你什么？可以告诉你 G of S， 可以告诉你圈车方程，了解？对，这个是这个数学 的推演，就告诉你的做用实验的方法来得到圈车方程。的一个程序，一般我们要得 G 表面怎么办？我要得到它微分方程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去，然后假设没有提出来，再做 Laplace， 对，对。可是我相信这边可能蛮多同学第四章都不会学得很好，根据我过去的经验，modeling 的部分，很多人都最害怕。我考试如果出这个题目，大概三分之二的人都不会。但是三分之二有点低估，事实上不是三分之二。所以从物理的模式去得到微分方程，很多人都不是很熟悉啊，因为这个物理要很强，工程要很强，而且要把各方面知识融会贯通。可是你要真正做一个控制工程师，你不见得要物理要很强，因为实验很强，搞不好也可以混过去。那这里就告诉你，用实验的方式来求什么？圈车方程的方法，你不用去打微分方程，怎么做？给一个系统什么 ？impulse 的激发，了解，然后去量它的响应，之后再做什么？做 Laplace， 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 impulse response， 我用 g 哦 t 小 g 啊来代表的话 ，impulse response 对 Laplace 来把它做 Laplace， 实际上就是什么？它的圈车方程。了解，所以呢，这个 G 呢 ，of S K 它代表是一个讯号还是系统？原本它代表是一个系统，对不对？对，它是这个 G of S， 它是一个系统，代表一个系统的特性。那学了以上的东西，我们知道，实际上这个 G of S 实际上也是一个讯号，某一个讯号的 Laplace， 什么讯号 ？Impulse response 这个讯号的 Laplace。所以这个 G
即时 讯号也是系统。所以当你有一个系统的 impulse response， 你就掌握它所有的一切，就因为你就知道它全责方向了，对不对？未来有什么样的输入，我只要把输入的 plus 跟这个 impulse 跟这个 GLS 相乘，我就得到输出了，而且完全了解了，了解，了解。所以对于一个线性非时变系统，你有 impulse response 的话，你就完全了解它了。对 ，impulse response 就是一个让你完全了解系统的一个讯号的一个激发的方式。不过这种激发方式，这个实际上不太能做，或是有一些近似哦。为什么？因为实际上不能用 impulse 激发了。了解。不过有时候还是可以用的啦。我们虽然不能够用 impulse 激发系统，那我可以用什么？我可以用这种方波去激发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对不对？可以哈。那只要这个方波怎么样够小，我就大致上可以得到 impulse response。那强度需不需要等无限大？不需要。为什么不需要？因为等无限大系统会被你玩坏掉。而且这个高度在一个合理值就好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系统有线性的特性嘛，对不对？我看这个面积等于多少，一个理想 impulse 面积要等于多少，一，对不对？如果这个面积等于三分之一，是不是也 OK？ 我只要把输出把它乘以什么，三放大三倍就是 impulse response。可是前提要是这个东西要够什么？够小。了解？那多小叫做小？多小叫做小？那要看个别的系统啊。一个反应很慢的马，这个轻轻敲一下它。对，应该说反应很快、很激烈的野马，轻轻抽一下就很剧烈的行为，对不对？那反应很迟钝的，很用力的抽它，它还没有什么反应。所以这个宽度的宽窄，理论上是越窄越好，对不对？可是这个宽度只要比系统能够反应的程度的一个时间长度还要短。短一些，基本上就可以，你就得到一个近似的行为，系统的实现程序，这样都知道吧？电路学有学过啊，如果 RC 电路就是这个什么 R 乘以 C， 对不对？如果是 LR 电路就是什么 L 除以 R， 知道？但是不只是电路，机械系统啊，或是更复杂的电子电路、油压什么，都有它的实现程序。了解，所以实际上在做实验的时候，只要你的 impulse 比宽度比时间长度还要宽，比如说十分之一，少个十分时间长度十分之一以内，这个得到的一个响应，你就可以把它视为是 impulse response 的近似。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以后如果研究所要考考试，问你怎么去鉴别一个系统，这个就是答案。impulse response， 了解。好，那这个是 impulse response 的第一个应用。那第二个应用是，好，如果说我知这个输入是 u， 输出是 y， 顺色方程是 g，OK，所以这个 y 呢会等于什么 ？u 乘以 g 做 inverse laplace， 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这部分都要你们背嘛？这个事情有没有问题？这里有没有问题？有问题要举手哦。对，这部分如果看不懂的话，接下来不用讲了。好，那要去进行这个数学的动作，除了在 Laplace 之外，在 Time 内，我也可以在 Time 内进行。
各位有没有学过？刚刚不是在讲摊表面相乘 Laplace 表面就做什么 convolution 解析，对不对？记得吗？那 Laplace 表面相乘摊表面就做什么解析，了解？所以这里 Laplace 表面相乘的话，那 UT 跟 GOT， GOT 是它的 impulse response， UT 跟 GOT 要做什么解析 convolution。所以输出的讯号，好，这个另外一个要今天又要记一个东西，好，刚我们今天第一个记的是什么？这个 y 等于 u 乘以 g， 对不对？第二个要记什么？这个是 time， 这是 Laplace domain。 time domain 呢 ？y 是 u 跟 g 的什么 convolution， 了解？好，所以 u 跟 ut。然后 G 的 T 减，哎，这边写错了，这边应该是 U tau 才对，好、哦，这个如果有手头讲，这边写错了，应该是 U tau， 要把 tau 积掉，好、哦、，U tau G T 减 tau T tau， 好、哦，做折积，了解，好、哦，所以如果你有一个系统的 impulse response 的话。那你要求输出响应，你也不用把它丢到镜子后面了。为什么？我直接在镜子里面做，镜子前面做就好了。直接把输入讯号跟它做什么？折击。那为什么你可以？因为什么你敢这样做？因为你已经知道镜子后面要做什么事情，你是把镜子后面的事情再丢到镜子前面来做而已。了解，好，这个就叫功力，知道吗？一样是在摊表面做，可是你在解一个系统的响应，不是在求它不一个程度学，这个黄金的程度学，而是利用 Laplace 的观念再把它丢到摊表面来，变成折机。了解？好，所以在这边输出会等于输入跟 impulse response 的折机。那这边写错了，这边是 U tau， 记得改一下。有没有问题？好。但各位要注意一下，我们刚刚讲的这些响应，这些歪呢，所谓什么折击啊什么，我都有一个假设，是什么假设呢？有没有起始条件？没有起始条件，没有起始条件，歪才会等于 U 乘以 G 啊。知道吗？是没有起始条件 ，OK？ 有起始条件呢，怎么办？另外算，把它加回去，可以。所以一个系统，它的一个 total response， 它整体的反应呢，包括两个部分，一个部分是完全没有起始条件，完全由是没有起始条件，完全由输入所引起的，就是刚刚的这个。U 乘以 G 或是 U 跟 G 的 convolution， 所以那这个部分的响应叫做 zero state response， 没有状态的响应，可以吗？ zero state response 是完全由输入所引起的，那另外一个部分呢是 zero input response， 完全由起始条件所引起的。那对于常微分方程所描述的系统，或是线性非时间系统 ，total response 会等于这两个响应怎么样相加？为什么会这样做？那系统是什么性？线性。了解。好，所以对于我们原先的这个 y double 豆加5 y 豆加6 y 等于 u， 如果我要看它这个 total response 的话。然后看它这个 zero state response 的话，那我怎么做？我就假设起始条件等于零，对不对？对，那 u 就等于什么？这个圈中方程就等于 y 除以 u， 就是等于刚刚已经看过了 s 平方加五 s 加六分之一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要求它的 impulse response 的话，怎么办？你就把这个大 G 怎么样丢到镜子前面来，可以？看它 time domain 是什么东西，可以吗？
impulse response 的 Laplace 就是全值方程，全值方程的 inverse Laplace 就是什么 impulse response。好，这是今天讲的很重要的观念，要把它记起来，让大家理解之后再记。好，那一切一切怎么来的？因为 impulse 的 Laplace 会等于多少？一，从这边来的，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这样速度会不会太快？那速度会不会太快？要反应一下。啊，现在是二档哦，我突然带来都看三档哦。会不会太快？还是刚好？那复习我早反正都会的。对，有以前有学生跟我反映说，在这个简单的部分我都花太多时间了，应该可以讲更快一点。对吧？这样会不会太快？还太慢？还刚好？啊？啊？可以再快一点的？刚好？可以吗？好。那所以在这边，这个 S 平方加5加6分之1，哎，这是一个什么？这是一个复变函数，对不对？因为 S 是复数嘛，复变函数。那复变函数如果可以，如果复变函数可以写成分这种分子分母这种这个这种比例式的话，叫这种 rate 这个叫做分子分母，哦，有分子跟分母。那分子分母如果都是多项式的话，哦，那这样子的一个复变函数，我们把它叫做 real rational。有理的这个复数函数，好，分子跟分母都可以写成多项式相除，好，可以写成这个基本分子可以写成多项式相除的话，就叫 rational function， 可以吗？好，如果 sinS 也，欸，不是哦，不是 rational， 就像有理数一样，有理数可以写成分数的形式嘛。可以，那一个 rational function 可以也要能够写成这个多项式相除。好，那分母的部分，那分母等于零的那些 s， 啊，有一个特殊的名称叫做什么？叫做它的极点。有没有听过？啊？有没有听过？公数应该有学过什么流数定理啊？什么康？哎，公数有没有学复变？有吗？哦，啊，那分母等于零的部分叫做它的什么 pole， 对不对？对，啊，那分子等于零的叫做什么？叫什么？忘了 ，zero。可以。好，啊，耽误大家一分钟，要为什么叫 pole 啊？为什么叫 pole？为什么叫 pole？如果你要画 S 加二分之一，你要怎么画 ？S 加二分之一会是几张图？几张图？在 S 平面会是几张图？两张图嘛。那我们看它的 magnitude 的部分好了。这 S， 如果要画的话，它在负二的地方会怎么样？会怎么样？无限大，啊，之后呢会怎么样？你可以下来，对不对？这是相当于有一根竹竿放在，哎，这边是负二哈，应该是负二，这里有一根竹竿放在负二的地方，把它整个响应把它撑上去。竹竿的英文叫什么？电线杆英文叫什么 ？Pole 嘛，了解。哎呀，啊，如果这边有一个 S。减一的话，哎，它在等一的时候会等于多少？零嘛，所以为什么叫 zero？ 那等于零嘛。有问题？好，所以这个这两张图的其中一张是大小对这个 S 来做图。
你可以有一个想象，怎么想象？你怎么来画这张画这个 f of s 的 magnitude 对于 s 来做图呢？你可以想象，有一张那个橡皮垫，有弹性的 ，OK， 哎，那橡皮垫呢？橡皮垫把它铺在这个 S 平面上面，了解？那你准备两个东西，哪两个东西？后还有什么？还有图钉，电线杆哦，竹竿跟图钉。遇到破的地方呢，就拿着竹竿把这个橡皮垫把它怎么样？把它撑出来。那遇到这个地方就把它怎么样？定下去。那之后你会看到一个 3D 的 profile， 那 3D profile 就是什么？就是这两张图的第一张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让分母等于零，叫做 pole， 让分子等于零，叫做 zero。好，我们先上到这里，休息一下。